课文，树蛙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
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树蛙是个帅哥，穿的是绿色夹克，爱在树上活动，日子过得很快乐。如果他想结婚，就在池边挖个洞，唱歌唱得很响亮，迎接他的胖新娘。就像我们人类按部就班的做，先有房子再娶老婆。